假如我们要盘点复赛以来异军突起的本土球员，姜雨昕绝对榜上有名。在缺少绝对核心外援琼斯的情况下，姜雨昕砍下了场均 20.4 分、5篮板、3.5 助攻的全能数据，而他的效率则更是令人咋舌，投篮命中率高达 64%， 连一众外援乃至韩德君、胡金秋这样的国内顶级内线都得望其项背。我是秋迪时间的小飞，今天我想从姜雨昕最擅长的突破入手，和大家一起看一看为什么他如此势不可挡。关于姜雨昕的突破，第一点我想指出的就是他的重心特别的低。例如这一球中，1.93米的姜雨昕面对矮了他8厘米的罗汉琛，突破时头几乎是平行于罗的胸口，在之后因闹衔接体前变向的时候，也明显低过罗汉琛一头。这么低的重心加上极其突然的变向加速，让这个过人动作完成的极为干净漂亮。同样的动作，即使防守做出了正确判断，姜的贴地冲刺明显比直立侧滑来得快得多。这一球中，他几乎是靠速度就摆脱了防守，轻松上篮。类似的例子还有很多，我们可以看到，大多数情况下，他没有用很复杂的运球或者脚步动作，很多时候防守也没有对其进行贴身紧逼，但即使是最简洁的招式，他都能用降重心的方法将其效果发挥到极致。很多初学者在练习降重心时都会有弓背或双脚间距过窄的问题，这都会影响身体后侧链发力，从而造成一顿操作猛如虎，定睛一看原地处的尴尬局面。在突破梅奥的这一球中，姜雨昕示范了教科书般降重心的方法，即加大步幅，增加双脚间的距离，膝盖弯曲带动上半身前倾，重箭无锋，仅靠这一招他就能让防守者头疼不已了。第二点是他对抗的能力，对比在 NBL 的体型，本赛季的姜雨昕明显变得更加强壮，而他也非常善于利用自己的这项优势。在突破的过程中，他最熟悉且擅长的技巧之一就是合球的同时用另外一侧的身体主动发力，配合刚刚讲到的低重心扛开对手，衔接三步上篮。例如这一球，他的合球对抗几乎是把前来防守的何忠勉撞得在空中滑行了一段，足以可见其力量之强。但更重要的是，他的主动发力不是如蛮牛一般的摁冲硬拱顶到哪儿算哪儿，而是在身体保持控制的前提下完成的，目的是创造投篮空间。面对深圳和四川的补防，他在对抗后选择高弧度且适时的抛射躲避防守，成功完成终结。在尝试直线突破但防守没有失位的情况下，他一个干脆的转身扛着刘泽一打成2+1，这些调整很好地体现了他不是为了怼而怼，而是掌控对抗增加得分的可能性。这种有控制的冲击也为他赢得了许多站上罚球线的机会。6月21号复赛以来，15场比赛里，他有4场罚超过10个球，其中7月12号和14号的比赛里，更是获得多达14次罚球。这种级别的杀伤力，着实令对手汗颜。在这里，我想特别展示一种他非常常用的杀伤技巧，即双脚跳步上篮。比起单脚起跳的3步上篮，双脚发力起跳的上篮会更加稳定，姜也能更好的发力找对抗。如果防守有手臂下压的动作，碰上就是犯规。第三点是他空中调整的能力。首先我们来看转换进攻，快攻一条龙上篮可以说是姜雨昕每场比赛的保留节目了。打开他的集锦，基本上3球里你就可以看到有1球是快攻上篮，而这其中很大一部分都要归功于姜雨昕熟练的欧洲步。即使是在高速推进的情况下，
姜雨昕也能根据防守的站位在空中改变自己的前进方向，他的欧洲步或幅度大。或频率快，效果拔群。说完转换，我们来看阵地进攻。由于他的突破犀利，半场阵地时，防守往往会在内线增加一道护框的防线。面对这种防守，姜雨昕往往能通过空中调整的能力打进一些高难度进球。例如这球，他和韩德君几乎是同时起跳，在时间上他没有获得什么优势，但姜没有直接正面硬刚，而是巧妙的侧身进行空中对抗，将身体放在球和韩德君之间，形成一道屏障，避免被封盖。同时，他会架起非拿球一端的肘关节，合法维持自己的圆柱体空间。这种转体加护球的方式也许不像欧文的闪转腾挪那样大开大合引人注目，但绝对足够实用。讲到这里，我们来总结一下，姜雨昕高效突破的背后，其实是身体与技术的完美结合。他使用降低重心、主动对抗和空中调整等方式摧毁防守的多重防线，利用突破在制造犯规和转换进攻上给予对手多维度的打击。随着姜雨昕的持续优异表现，虎扑等论坛上已经出现了他能否获得国家队名额的讨论。在这里，我个人认为能或者不能绝对判断在现阶段都太过武断了，毕竟国家队的选人需要考虑的因素很多，如球员的默契程度、教练的战术需要、阵容搭配的合理性以及赛前时段球员的状态等等。但如果想到国际赛场上有所表现，我想姜雨昕在进攻端如下两点的进步肯定会有所帮助。第一，无球时稳定的接球三分投射。在联赛的比赛中，姜雨昕虽然三分命中率高达 45%， 但他的产量不足，平均每两场比赛才命中一粒三分球，其中也鲜有绕掩护接球三分。国家队中郭艾伦、孙铭辉等球员都是以持球打法为主，而在世界杯上，中国队也为糟糕的三分投射付出了代价。如果能提升接球三分的能力，姜雨昕的加入会是对现有国家队框架的一个很好补充。第二，持球时扩展除镜框冲击以外的技能。在使用掩护时，现阶段姜雨昕以拒绝掩护后的个人突破为主，使用掩护后的分配球能力展现的机会比较少。除此之外，中投和抛投在整体进攻中占比也相对较低。在 FIBA 的比赛里，对手往往都有大中锋坐镇内线，要保持现有效率，姜还需要持续开发更多样化的进攻威胁。在7月7号的 CBA 常规赛中，姜雨昕眼部意外受伤，血溅赛场，紧急送往医院检查后，眼睑部位缝合十针之多。如此情况下，他没有选择休战，而是义不容辞地在五天后就继续披挂上阵。他本人是这么说的：我们现在正在冲击季后赛，后面几个队胜场差小，我们必须要拼，球队需要我，我就归队。而在帮助吉林队锁定季后赛名额后，他在社交媒体上表示，我会更加努力，不让每一个支持我的人失望。这种轻伤不下火线的态度和对胜利的渴望，无疑继承了老一辈中国男篮的优秀传统。只要姜秉承着这样的信念，持续努力，我想他通往国家队的道路只会越来越宽广，越来越开阔。